真房车上被押送的过程，在被限制自由的痛苦中，我也只能试着转换心情，至少今天可以暂时放空，让我的脑袋可以好好的休息一下。我也从突然遭逢这样的巨变中慢慢恢复过来。此时我也下定决心，不论遭遇到什么，我都不能被击倒。我始终认为我并没有做错什么。你开走，你车子没办法停的。消防规则22条啊，这里不是下客处啊。那你有什么事情吗？我们要继续申请啊。忙完5月1日的交通起义，在滂沱大雨中来回拜访高工局，最后回到家中已经将近10点。洗漱完毕后，我深深睡了一觉，隔天依旧要在5:50起床。这时候我要提早到学校站交通导护。着装完，推开我家楼下大门，有一个不认识的男子过来挡住铁门，喊着我的名字。我第一时间以为是某个违规驾驶查到我的个资，要来找我的麻烦，但他随即表明他是刑警，持桥楼地检署拘票要来逮捕我到案。在宣读完我的权利后，带队的刑警又拿出搜索票，说明应搜索扣押的物品。我必须老实说，对于刑事诉讼法没有特别研究的我，当下没有想出任何的方法，只能说我要找律师。紧接着就被戴上手铐，所有的行为都遭到控制。我只能站在家门外，打电话给我还在睡梦中的太太，告诉他我被警察拘提，并且要来搜索我们家，请他做好准备。我从来没有想过，曾是开玩笑的通缉者之歌，被警察上铐抓起来，居然意义成真。在我确认警察的拘票、搜索票都没有问题，并且在一大清早联络不到律师的情况下，我只能坐困抽成。在警察的监视下，看着关系到我与家人隐私的物品一一被搜索查扣。在搜索完毕后，仅与我太太留下一句对不起，我就被带往300公里之外的高雄。在警局做完笔录后，接着会被带去桥头地检署。看着拘票上指控我的罪名，我不禁在想，我是一个没有前科的良民，到底是如何沦落到这番下场。上了侦防车，在双手背上借据，左右又各有一位警察的情况下，感到十分不适，只能蜷缩着身体，试着去找到比较舒服的姿势。此去漫漫，也不知道前方还有什么等待着我。所幸在临走前联系上柯中贤律师，柯律师帮我找到高雄当地的张淼生律师陪侦，真的非常感谢两位律师的协助。一路上看着高速公路上的路牌，从内湖、桃园、苗栗、云林一一接近高雄。老实说，我只希望能够尽快做完笔录与庭讯。明天我还必须回到台北，尽我作为一位教师的责任。另一方面，去年从5月开始筹备环路渔民大游行，到10月中间穿插几次停车大富翁，又为了宣传11月26日的国道安全还我路权包围交通部的集会活动，因而有一系列国道夺回的影片。过完2023年、2024年的1、2月，其实我陷入漫长的疲劳中，制片进度几乎暂停，只能好好休息。然而春节期间，国道警察第5大队用强制脱掉作为吓阻手段，扣留误闯国道10号的2位骑士在高速公路路肩好几个小时，于是我们只能再次开启抗争。期间还有行政院决定再次放宽违规记点，除了经营粉专、制作影片，剩下的时间不是利用赖群助游说立委，希望能够挡住院版的修正法案，就是安排5月的抗争活动能够在合法安全的情况下顺利进行。这些都是在我有正职工作之余耗费大量的私人时间所进行的。到了5月1日交通起义的前夕，其实我在身体与精神上已经消耗殆尽。3月受伤的腰部又开始不舒服，必须吃肌肉松弛剂与止痛药来降低不适感。在国道警察侦防车上被押送的过程，在被限制自由的痛苦中，我也只能试着转换心情，至少今天可以暂时放空，让我的脑袋可以好好的休息一下。我也从突然遭逢这样的巨变中慢慢恢复过来。此时我也下定决心，不论遭遇到什么，我都不能被击倒。我始终认为我并没有做错什么，为社会争取公益，增进公共利益，反而要被拘提上铐，那我也没有什么好感到羞耻的。一旦想通这一点，我就意识到他们只能囚禁我的身体，但无法禁锢我的灵魂。我也不再觉得手上的戒具有那么沉重。到了下午，终于抵达高雄警局。作为一个犯罪嫌疑人，拍照按压指纹是必要的程序。按完指纹，又随即被铐上戒具。所幸张律师并没有让我等待太久，随即就与我讨论案情。我们也对没有收到传票直接被拘提感到十分不解。不过现在只能好好理清头绪，一一针对我被指控的罪名去还原事实。
接着又做了几个小时的笔录，离开警局到达桥头地检署时，已经确定我赶不上晚上十点最后一班高雄往台北的高铁。进入地检署拘留室之前，这时一直戴在我手上的戒具才被卸除。我并未有反抗、逃亡、情绪激动等情况，但扣除短暂吃饭、压印指纹时，我至少戴了15个小时的戒具。接着就被关入拘留室。因为张律师在警局时已经帮我挂号，所以实际上我在拘留室的时间并不长。不过身处宛如牢狱的拘留室，这段时间却感到度日如年。对于一个热爱自由的摩托车骑士，让他身陷囹圄就是最大的折磨。完成庭讯后，交付2万保释金，离开地检署已经时近深夜12点。5月2日这一天，竟是在这样的情况下度过。我与张律师正愁叫不到车的时候，居然有关注交通平权的车友看到交保的讯息后，开车来到地检署外接我们。真的非常感谢 Jerry 在我最需要帮助的时候伸出援手，也要感谢检察官漏夜侦讯，没有让我在拘留室多留一夜。等我搭上客运，再从台北转运站坐计程车到家，已经是清晨5点了。当然，因为目前处在侦查阶段，我并不会透露相关案情，就简单把具体的经过告诉大家。但我想大家关心的还是我未来的动向，所以这里会说明我的规划。首先是为了保护家人，未来我会以更谨慎、更不会牵连到我家人的方式来促进道路平权。这包含合法申请国道高速公路路权举办活动、宪法诉讼以及合法的集会游行。我的家人，特别是我的太太，也承受不亚于我的打击。从事社会运动已经牺牲许多我陪伴太太的时间，在我第一时间向她开口表示我被拘提，家里将要受到搜索时，并没有换来任何一句的指责与埋怨，而是替我联络律师筹措相关的费用。在整起事件中，我最感到歉疚的就是要让我太太陪我一起承受这样的遭遇，因此在未来的公民运动，我会更加谨言慎行。再来，为了避免造成基层警察的负担，我将不会对3月16日出勤的国道警察提告强制罪，而对于当日强制拖掉我的车辆，已按照程序向第五大队提出诉愿，并依据合法手段提出行政诉讼，让行政法院裁定强制拖掉的司法性。在这次事件中，并不是由警察主导，也请大家不需对警察发表仇恨言论。我们正是认同国家应走向法治，才要求警察必须依法行政。而我自始至终从没有把警察当成我们的敌人。第三，在未来的法庭攻防，我会继续聘请张律师作为我的辩护人，并寻求一切相关的法律资源，希望在司法程序上得到最好的结果。第四，作为一个体制内的教师，纵然在司法上尚未将我定罪，但后续的法律程序必然会对我的职业生涯造成严重冲击。在经营频道的初期，我认为自己扮演公民记者的角色，希望我在业余的时间能够揭露台湾交通的尘埃，能提振台湾对于交通安全的意识。我也从不以网红 YouTuber 自居，因为粉专频道都只是议题曝光的手段。当然，随着参与交通改革的程度越来越深，我也必须改变自己的定位，成为一个社会运动的实践者。频道虽然开启盈利，但也是为了频道能够继续运营。至今我也从未做过贩售商品等较为商业化的行为。不过，如果这起事件将造成我的职业生涯无法维系，未来我的频道经营将在一定程度的商业化，并继续耕耘交通安全、道路平权等相关公共议题。如果有朋友愿意资助我律师费用，请透过粉专与我联系。本次事件的超级感谢以及相关捐款，我都会公布明细。若扣除律师费用后还有余款，也将会投入未来集会游行或者是宪法诉讼所用。这里先行对大家致上最高的谢意。而最近的超级感谢，我也因为过于忙碌尚未一一回复，这里也要表达我的歉意。最后，我想来谈谈在这次事件过后我自己的一些想法。以我个人的身份来看，我非常感激身边的家人朋友能在第一时间支持我、声援我，而不是因为我遭到进行拘提就对我的人格有所怀疑。作为一位教师，我也必须在这里向我的学生致歉。我拥有的并不只是对于教育的热忱，我更希望我能培育出具备同理心、关怀社会议题、具备独立思考能力的孩子。虽然在现今的教育体制下，也一度让我感到灰心，但看到你们每日的进步与效益，这会是我一直努力的原动力。
但或许我早有预感会有这样的事情发生，总没有承诺在八九年级会继续教导你们，因为我自己的因素而影响你们受教的权利，让我非常过意不去。我始终尝试在教师与社会运动者的身份保持平衡，但我也许还是做得不够好。也谢谢你们对于我的支持与体谅。另外，我要感谢我的校长对我目前处境的包容与理解。而作为一位交通平权的社会运动工作者，这里要感谢所有关心这个议题的每一位公民们。没有你们的支持与协助，我绝对没有办法走得这么远。如果在这漫漫长路只有我孤身一人，那我真的无法承受这样的打击。我个人的力量无疑是卑微渺小的，但我唯一擅长的就是透过我的表达能力，把台湾社会中对交通安全的想望给传达出来，凝聚这一道微弱的火光，去照亮这幽暗密林下的小径。美国在废除种族隔离政策的过程中，敌人并不是白种人；在女权运动的社会改革中，敌人并不是男人。在这次事件后，让我更加确信，站在我们对面的敌人并不是某一个政府机构，或者是官僚监禁体系，或者是从不使用其他交通工具的汽车驾驶。我们要对抗的是蛮憨老旧的交通体制，正是这样的交通体制每年带来惨痛的交通伤亡。台湾的交通体制对于交通工具仍有所谓的阶级化，这个阶级化并不是如同英国公路法对用路人颁布的钣金越厚责任越大，而是严格限制了每一种交通工具的用途，连带给予不同交通工具使用者相对应的社会评价。在这样的体制下，提倡机车可以行驶快车道，重机可以上国道，无疑都是想要打破阶级的僭越，也因此要落实交通平权并不是那么简单。因为在目前的社会共识，交通工具本身就有所谓的权利不对等。现在发生的这些难以想象的事情，也正代表我们正在撼动这个体制。历史上各种社会变迁必然也有相对应的阻力，在其他议题的社会运动上一样有相似的过程。在阐述自己的想法时，我总是想到过去读到了一些对抗体制的牺牲者，心里对他们所遭受的不公待遇觉得愤恨难平，不过总是难以感同身受。现在我终于知道这是什么滋味了。作为当事人，并没有太多的愤怒与仇恨，遑论其他偏激的想法。反而，我知道自己必须保持平静，才能继续往目标前进。正如同1967年的波士顿马拉松，在社会共识都是禁止女性参赛的情况 ，Catherine Switzer 女士仍在违反赛事规则的情况下参赛，途中面临赛事总监 Jock Semper 的拉扯，想要剥夺她参赛的权利，而她并没有停下脚步，只是迈开步伐抵达终点。在五年后，终于正式争取到女性参与马拉松的权利。而当初想要阻止 Switzer 女士的 Semper， 在理解女性长跑不会有害健康的事实后，反而成为修改规则的幕后推手。世界上总有一群人不计得失与个人荣利，为我们争取一个更美好的社会。我们也正在收割各个社会领域的前辈为众人争取而来的甜美果实，也因此我仍旧会继续努力。讲到这里，这让我想起滂沱大雨中骑摩托车的经验。石头大的雨水会从各个角度打在你的身上，在大雨中缓步前进，如同在枪林弹雨中抢滩。接着，双手的麻木、布鞋进水的冰滩，会让你一度怀疑人生。经过大滩积水与伸缩缝，更是战战兢兢、如履薄冰。你也曾想过，干脆要不要放弃在大雨中骑行，找个地方暂时避雨。但不论你怎么决定，在雨过天晴后，你还是会跨上车，发动引擎，享受大雨洗刷后的美丽风景与清新空气。刚刚的大雨从没有真正的打倒你。五月二号的这场雨并没有摧毁我的信念与信心，即便阴暗的乌云还没有散去，但我也始终确信会有云消雨霁的那一天。这里是通行者之歌，感谢你的收看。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一起来投稿吧。